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国风剧场。随着《山河令》演唱会完美落幕，未来再见时他是张哲瀚，不再是周子舒。起初大家被《山河令》圈粉是因为龚俊颜值，毕竟他在剧中高光时刻太多。可随着剧情发展，张哲瀚的演技和剧中的人设更吸引人目光。他之所以会将周子舒诠释得这么完美，或许是和个人经历有关吧。剧中周子舒一身钉子向往自由，可人生中最美好的时光困于情谊之中。剧外张哲瀚断了一条腿，向往拿下未来无数个 MVP， 却再也做不了追风少年。坚强独立，潇洒落拓，忠于本心，这些特质是周子舒和张哲瀚的共同闪光点。考古之前张哲瀚演艺经历会发现，不是粉丝慧眼识英雄发现了他，而是张哲瀚披荆斩棘来到大家的面前。算算时间啊，他已经入行11年了。当年啊，本来大伙是戏签给了于正，虽然说于正这个人做事口碑两极化严重，但他捧人还是有一手的。当年呢，也是十分看好张哲瀚，只不过没找准张哲瀚定位，非要打造内娱甄子丹，参演多部作品仍没激起太大浪花后，张哲瀚开始自我怀疑，甚至萌生退圈的想法。后来遇见云汐传，帮张哲瀚找回很多自信，看到了自己的价值，和当时女主 CP 也算是小爆了一下。本来趁着热度推出其他作品，可恰逢腿受伤了，团队重组，之前拍摄作品因大环境影响无法播出，对张哲瀚来说呢，都是新的考验。长时间没有作品，对于上升期艺人来说最为致命，因此他又一次错过大火机会。沉寂一段时间后，张哲瀚在演员请就位当中精湛的演技被行业和观众认可，偏偏这个时候又遇上疫情，行业迎来寒冬，他再一次错过爆红机会。后来遇见不被看好的小网剧《山河令》。其实啊，在《山河令》中呢，张哲瀚前期人设并不讨喜，是个大反派，扮相又丑，和湘芳帅气形成鲜明对比。不过后来周子舒在剧中自我救赎，太虐观众，虐着虐着他火了，变成大家的老婆。《山河令》大火后呢，本应该是营业期间，张哲瀚一心扑在北海拍戏，外出营业次数屈指可数。观众想更了解他，便考古以前资料，才发现原来他曾经从大家的全世界路过。他共参演过十多部作品，是《怎么会爱上你》中的豪门少爷夏雨熙，《五味公狂》中九阿哥，《宫锁连城》中太医孙和礼，《犀利人士》中的金仁彬，《美人制造》中裴云天，《神雕侠侣》的耶律齐，《琅琊榜》当中的少年林殊，《大汉清源之云中歌》中的刘旭，《班淑传奇》中魏婴等等。大家可能看过这些剧，可丝毫没能够认出张哲瀚。毕竟啊，那个时候张哲瀚高颜值被浮道化压制住了，再加上当时影视剧没什么滤镜，看起来土味十足。有网友看到曾经和现在造型对比直呼这是同一个人。其实啊，张哲瀚的颜值有时候很像开盲盒，尤其是大家沉浸在美人周子舒的颜值时呢，他竟然顶着寸头出来营业。如同他自己说，作为演员，长发、中发、寸头都尝试过，这些百变组成了一个特别的他。张哲瀚的造型呢，也从来没有为了迎合大众审美。了解真正的张哲瀚之后，会发现不仅是他的颜值是盲盒，他的过去、身上品质、价值观都像是盲盒，等待大家去打开发现。虽说心思细腻的他有很多嘴比脑子快的二缺的时候，但总归是璞玉浑成，瑕不掩瑜。他自称自己是疯子，但是因为不成魔不成活的生活态度，一生要强的他任何东西都追求最好，不能打篮球就投身于高尔夫，短短几年拿下一杆进洞。其实大家喜欢张哲瀚并非是心中理想男友模样，是因为他是大家理想当中的那个自己。关于周子舒的这段故事结束了，但关于张哲瀚的好戏才刚刚开始。